上接右打虎。一、身体后移，坐在左胯，左拳变掌，向后上方画弧，搭在右腕下方。二、坐时右胯收腿顶膝，双手变掌，由上向下画弧，交叉抱于胸前，手心向里。三、双臂内旋。四、右蹬脚。回身右蹬脚演示。回身右蹬脚侧面演示。变双风贯耳。一、左脚跟为轴，上身右转，双臂屈肘下落，手背向下，右膝上顶。二、屈右腿下沉，坐在右胯。三、偏右出步，双手下落于两胯旁。四、双掌变拳，微向后摆。五、双拳由后向前上贯拳，与双耳齐高，拳眼斜向下，呈右弓步，与起势呈45度。双风贯耳侧面演示。